离谱校规，恋爱大过，检举大功。我们学校有一个非常严重的事情是，就是校规里面有男女不当交往，经查属实者，记大过处分。若人不听劝导，应予以辅导转学。虾米，大过，辅导转学，真是好严重的校规。民进党立委郑丽君、游美女与人本基金会召开记者会，抨批部分校规实在太超过。有些学校规定，如果在学校里吃口香糖，要记小过，一定要12度以下才可以穿自己带的外套。也有学校禁止在校内丢水球，或在别人脸上抹奶油、刮胡泡。连学生如果戴着耳机走路，也会被记警告。甚至有学校规定，如果交男女朋友要记大过。如果检举同学谈恋爱，不但记大功，校长还发200元奖励。在我就是在学校的国中三年里面，我们学校高中部就有3对学长姐，我听到是3对，应该有更多，因为我只跟其中几班比较熟。学长姐被这样子辅导转学，面对这些离谱校规，不仅立委大骂，校园仍停留在戒严中，民间团体也认为学校把学生当犯人，实在是不可思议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